员工们，你们辛苦了。公司的跨越发展、非凡业绩，有你们的努力，有你们的功劳。全体员工的家人朋友们，你们辛苦了。家庭是员工最坚强的后盾，最幸福的港湾。下航的军工张力，有你们的一多半。乘务岗位是辛苦的，常年飞行，辗转全球。 但为人民服务是我们最大的追求。乘务工作是自豪的，习总书记对下航系列指示精神，让我们斗志昂扬，骄傲自豪。乘务岗位是荣耀的，未来下航向世界一流挺进，让我们倍感振奋，荣耀在肩。过年了，我们给全体员工和家人拜个年，祝你们。 飞行平安，家庭幸福，新春快乐！新年好，新年好，祝贺大家新年好！一体发展，同心发展，共创朝露新辉煌。安全飞行，福祝福祥和。